啊！要死了！竟然都不会敲门的！呀！妈咪呀、啊！有人在报警啦！哎，敖青啊，你下午丢我的球是想暗算我，差点要我的命，你知不知道？你这个外行人反应还不差嘛，就是迟钝了一点。敢？你敢说我外行？真是没大没小啊！哎，寄给你的票收到了。哦。哎，有有有，哎 ，LA Boys 的演唱会嘛，两张对不对？马卡有没有码子？带去比一比。问我有没有码子？你说要我带几个？哎，你有几张票啊？那我就随便挑一个喽。好大的口气啊！看你爱怎么比就怎么比了。上台去比赛敢不敢？又有什么不敢的？要比什么尽管来啊！比码子泳装。泳装，这个好哎。说定了。看来我不去是不行了。好，就这么说定了。礼拜天不见不散哦，拜拜。这家伙还是跟以前一样贱，什么都要跟我比。哼，哎，要我带码子，该找谁好呢？海滩美女，阳光比基尼，嘿嘿，如果是天地，那就更美满喽。我得先一步明年的月考才行。如果考倒数几名啊，你就给我骑车上学吧。哎，还在考这种八股题，教育单位是不是都把高中生当白痴啊？这种问题平常又用不到，怎么引发我的斗志嘛？倒不如考考怎么约女生去海边，嘿嘿嘿，这可考到我喽！袁建平，快写，别傻笑。嘿，美人，考得不错吧？秘密，肯定会让你觉得很惊讶。鹏哥，要不要跟我？我没空。有线没？话还没说完你就说没空，不听拉倒，谁鸟谁啊？跟我耍酷？找谁讨论去海边呢？哎呀，你考得还顺利吧？宝金要找他吗？跟他交情不错，约他当然不是问题。不过还是阿雅带出去比较体面一点。既然不洗温泉，那我们去唱 KTV 好不好啊？喂，袁大帅哥。嗯。嗨，我不穿胸罩你就认不得我了。Oh my god， 33寸的美少女，要不要跟我进一步深入交往啊？快过来吧。感谢天，感谢主，你真是太宠爱我了！阿弥陀佛 ，Baby， I'm coming！ 太岁太岁，让你久等了。刚考完，要不要去庆祝啊？那你想怎么庆祝呢？看你想怎么样都依你喽。OK， 都依我太爽喽！这样的帅哥才配得上我，你们谁能跟他比呀、啊？承认，哼，帅的容易花心，学妹别上他的当哦。是真的吗？哈，假的！挑拨失败喽。哎 ，man， 你们还要一直跟在后面当电灯泡吗？快回家！回去约你们老木吧，拜拜。他妈的，你们两个笑够了没有啊？哼，真不识相。哎，你们看，上次有个嘴很害的女生才被我们班那个痞子抛弃，现在马上又另结新欢呢，好烂哦！爱打架，人又花心，真是败类。哦，这个勇气，嘿嘿嘿。你说我要怎么答谢你帮我甩掉那群讨厌鬼呢？嘿嘿，我有两张 LA Boys 演唱会的票。帅哥，我要去，我是他们的歌迷耶。成了什么体统啊？拜托了，好不好吗？这么想去啊？拜托吗？哟，哥里特 baby， 那天你就必须要穿泳装陪我上台亮相。就完全听你的了。哦耶，哭啊哭哦！看你乐的。那天我性子会不会来约我啊？性子，你有男朋友啊？你说嘞，吃醋了、刚刚才说要被人家，现在又说这种话、不要火了。好了好了，我性子没来约我，我就跟你去嘛。真是的，像小孩子一样。baby， 哇，暴喜啊暴喜啊暴喜啊！有什么好看嘛？无聊。说，你有几个码子？给我同时招来，快说啊！你再不说，我不跟你去了。没有，半个都没有啊！乖，这还差不多嘛。你才吃醋，还说人家。等我确定之后再给你答复喽。快给我你们家电话号码吧。99963888。OK， 等我电话哦。我性子又扣我了。那、又是性子。哈哈，我先走了，拜。性子，性子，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？要去听 LA Boys 的演唱会，你卖啊你！被甩了吗？可恶，居然给我杀出那个无名小卒来！
奶妈好像跟那个印尼亚拼上了。哼，那种骚货跟人家打情骂俏有什么好奇怪的？我问你们，这一届的印尼亚怎么敢这么嚣张啊？就是嘛，印尼亚哦，实在就不可以嘞。啊，潇洒哥，刁大哥，喂，狗腿才，你给我过来。我。哎呦！你说，印尼亚姓袁的，你知道吗？哎呀，我知道，一年八班的袁殿平，对不对？那个家伙实在是很过难弯呐，全校的蒂娜都被他爬尿尿的呀。啊？哦，你谁啊你啊？潇洒哥，这是我吼，金丝人情感情那口短的兄弟啦。啊，这个吼，我没问你话，你给我闭嘴啊！看到你这些窝囊废，我就有气。听说你们这些李尼都被印尼亚骑到头上了，是不是？哎，是，有几个印尼亚很嚣张啦。潇洒哥，我们要不要来一次大整顿呢？妈的，你们是在混假的，连这种事情也要问我？老子就教你啊，怎么混！哎呦！出来混就要有混的样子，要狠一点，在不？冒险冒险，看到他的小裤裤也算是我先到了。潇洒有当时啊笑笑哦，阿伯看到你爱跟穿哦，干，拢是去讲的嗨嘛。哎，还敢死讲的？哎，你跟恁爸过来，恁爸给你害啊这么钱赚嘛，这笔钱给你算。干，给咱赔一百啦。我靠，你们两个被谁 K 的？靠背啊，拢嘛是你害啦。哎，我这里有万金油，你们要不要擦一擦？你人嘛，你十八岁，我的，去死啦！住手！你用，挡啊！不是痛太小啦？难道你们就只会欺负老实人吗？对啊，嘿嘿，你们不要以为打了人家，人家就会怕了你们。你就帮了靠背啊，恁爸代志免你插啦。阿呆啊，顶多连铁工的嘛做会动动的。哎呀，对吼，顶一只个小阿伯给你请的。嘿，哎呀吼，我甲恁爸交代过啦，叫恁爸甲你请安啦。别闹了，哎呦，我不想惹你们，跟凯尔的事你们也别插手。以后别仗势到处欺负人家，听清楚了吧？你们快走！赶赶紧别急耶！阿大啊，等你电话没等我，来跟咱浪呢！还不赶快走！赶浪是面子越高啊，你别再会帮你耍！浪呢，阿大，还不赶快回家念书去！好爽好爽哦！哎，壮士请留步，小弟还未曾向阁下致谢呢。我请你吃甜不辣好不好？联络一下彼此的感情。谢谢你，不用了。我还有事情得先走一步。好吧，那就改天好了，先握个手有空吧。哈哈，这样我们俩就成了朋友了。学校最近可能不太安宁，你要小心了。他们总是来找我麻烦，要是挨打当多衰啊，万一我忍不住那就惨了。哎呀，糟糕，赶不上校车了，学姐你等等我。你跟我儿子是什么关系啊？什么交心的朋友？这么说你们感情不错了？哎，你别老占线好不好？别人在等电话。哎，你到底立立专业去打嘛，讨厌！你叫什么叫啊？找你的啦！哎，你干嘛乱砸电话？你是不是疯了？马子找你了，高兴了吧？嗯，马子。Hi girl， 你是袁建平吗？耶、yeah, ，你终于还是打电话来了吧？你在等我电话呀？ Of course， 让我等死了。那我们可真是心有灵犀一点通。何止一点通啊，我看能通的几乎全通遍了。那天真抱歉，你没生气吧？我就知道你没有男朋友，那你还想逗我啊？我本来就没有男朋友啊，你明明知道嘛。哎，那这个星期天你可以去了吧？去哪里呀、啊？哎呀，就是 LA Boys 的演唱会嘛。我在学校的时候不都告诉你了吗？